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视频。众所周知，海贼王是当下备受观众喜爱的一部动漫，很多小伙伴甚至陪伴着男主角路飞一起长大。如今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路飞也凑齐了9位队友，如今只剩下最后一个名额了。很多粉丝都在讨论，路飞到底会让谁成为草帽团的队员呢？其实很多老粉都已经猜出来了，毕竟作者也透露了多次，这个海贼王应该就是忍者小玉。首先，小玉的身上带着艾斯的约定，艾斯曾答应过小玉要拯救火之国的人们，并将小玉带出海，条件是那时的小玉已经成长为优秀的女忍者。作为艾斯的弟弟，路飞有替兄长实现诺言的义务，所以在情理上，小玉只需提出上船的要求，路飞必然无法拒绝。其次，小玉对路飞有过一饭之恩，我们都知道路飞是个很重感情的人，也知道小玉将自己唯一的食物送给他的时候，路飞早就下定决心不再让小玉遭受痛苦，而他在后续的行动中也正是这样做的，总是竭尽全力保护着小玉的安全。最后，小玉本身也算是天赋异禀，她那奇特的丸子力量能够控制一切陆地上的动物，以及拥有动物系恶魔果实力量的人类。尾田在不久前的访谈中还特意强调过，要在5年内完结海贼王。由此可见，草帽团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，而这次在火之国，路飞也必须要清理一些黄级强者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不知道大家对今天的视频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